来看到真的太巧了，南投的五姓一家人在国庆迎接新生儿，而这一家祖父孙三代的生日都是10月10号国庆日。双十国庆，各大医院的妇产科迎接龙年国庆宝宝。台中有妈妈生出了国庆双胞胎，医院们也为宝宝别上了大红色的龙年刺绣围兜兜，特别的喜庆。而在南投的一家三代，祖父、爸爸跟孙子三个人都是国庆宝宝，爸爸也开心地表示，孩子出生的预产期离双十节很近，决定在特殊的日子生产，就算以后忘记过生日，还是有国家一起来过。而祖父、爸爸、祖孙的生日都是10月10号国庆日，也让医院的医护人员相当惊喜。我是哈远仪，不用说故事，写自己的人生故事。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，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远仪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